这是客户寄来的激光切割下来的小工件，客户要求去除表面黑皮，留下均匀性的拉丝纹路，方便后期做喷涂处理。用我身边这台小型平面抛光机来打磨一下。可以看到，经过打磨，表面的黑皮被打磨掉了，留下了均匀性的拉丝纹路，方便后期做喷涂处理。如果你也有同样的烦恼的话，可以联系我们。